好，那今天主要的主题就是讲睡醒几何的部分，这样。那我主要就分三个 part 讲，这样。那分别是第一章是有关于一些数学的背景，就是一些基本的数学语言，跟他这本书里面所用到的一些特别的定义，这样。然后接下来我会介绍所谓的 Hausdorff dimension 跟 Box dimension，然后分别在第二章跟第三章这样，OK。那我今天主要就是把第一章讲完，这样总共分3个礼拜把它讲完，这样。那在进入第一章之前，就先稍微提一下它里面的 introduction 这样。那过去我们比较在乎的就是我们必须要要求函数啊或者集合必须要是 smooth 或 regular，也就是说它不可以有那个尖点的感觉这样，因为大部分的工具就是来自于微积分，这样你如果有那些，你如果不够 smooth 的话，你没办法做微分的那些操作，OK？所以对以前的人来说，那个东西是没有什么学习的价值，这样。那在最近几年，大家慢慢的发现，对于那些算不 smooth 的东西，但是它其实背后有很多很深的理论，这样。那 Fatal Geometry 就是一个框架，用来学习这些不 smooth 或不 ir 或者是 irregular 的这些集合。这样，那简单提几个例子，比如说 Candlestick 就是其中一种。那 Candlestick 呢，就是在零一 B 区间，然后你挖掉中间，你平分3等份，然后挖掉中间那一块，然后接下来下一步就是继续挖。就是 E2 的部分，你先挖掉中间这一块，OK，然后接下来再把剩余的中间那一块再挖掉然后你就不断的这样一直往下挖，对，这就是我们所知道的 Candlestick，那它也是一种碎石。那又或者是蒙卡 K curve，那蒙卡 K curve 是什么呢？比如说10。最一开始是一条直线，我找中间，我把它平分成3段，然后找中间那一个，我把它往上画，OK。那这几条边的长度都是一样的，OK。那接下来把每一条边都用同样的方式再平分成3等份，然后一样往上画，这样就是每一条边包含这一条，这一条。还有最后的这一条，这样那依照这样的规则不断的去操作，那你最后就会得到类似像 A 这样的图形，这样，然后你就是不断的一直下去，这样。那你其实如果把它拼起来的话，它刚好是一个很漂亮的图形，就是像雪花一样。那这也是一种碎石。那第三种是 Sierpinski Triangle，对不对？就是一开始是一个正的三角形，OK，正三角形。那我一样挖掉中间，我去找正中间的那个，一样是正三角形，我把它挖掉。那依照这个规则继续挖，OK，继续挖，然后你最后就会得到像 F 这样的图形。那之后会去说明说它的 Hausdorff dimension 跟 Box dimension 都是一样的，而且是 log 2/log3 这样。那这个 dimension 就是碎形维度。那我说一个集合是碎形，那你可以把这个东西想象成底下5个东西，对，你可以把它看成是底下五个。那第一个就是这个 F 呢，它会有一个良好的结构。那这个指的是这个良好的结构是指说它很小的时候，你会发现刚才那3个例子就是一直切、一直切、一直切这样。那它会有一些很良好的结构在里面。那第二个就是这些 F 都是 irregular 的，OK，跟
传统的几何的语言来说。那第三个是这些 Fractal 都有某种程度的自相似性。那第四个是告诉你说 Fractal dimension 会 greater than 它的 topological dimension。那最后告诉你说这些碎形呢，我们通常会有很简单的方式来表达，比如说我就把它写成一个递回的样子。就像刚刚的，不管是 Candlestick 也好，Mocha K 也好，还是 Simplicity Triangle 也好，都是我告诉你说，OK，你把中间那个挖掉，或者是取三分之一中间那一段往上涨，这样依照这样的方式往下去建构出来的。那我进入今天的主题，就是第一章，一些数学的语言这样，那前面的部分会比较简单一点，就是他在介绍一些几何论跟函数。那他有一些符号是跟其他书有点不一样的，所以我还是都讲这样。那 R 呢就一样是收集所有的，R 一样是收集所有的 real number，那 Rn 就是 n 个 component，那每个 component 都是 R 这样。那我们会叫它 n-dimensional 的 Euclidean space。那一样加法就是我们所熟知的每一个的 coordinate 相加，scalar multiplier 就是一样对每一个 coordinate 乘上去。OK，那我们如果直接写绝对值的话，就是我们所熟知的距离，就是在 R 里面我考虑它 to known 这样。也就是把它写出来就这样，就每个点相减平方开根号，对，拿一些简单的事实，比如说三角不等式之类的，都是我们已经很熟知的东西。那第二个就是它集合的表达，这个一样是代表空集合的意思。那 squiggly 呢，也是代表整数的意思。那 squiggly q 是有理数，那它这里的 positive real number，用 R 正来表达，那正整数的部分它用例证来表达，squiggly 例证来表达，complex number 就是 squiggly c 这样，那大部分都是大家所平常所用的符号。那第三个比较特别的是，它这里的 bool。就是如果他只写 BXR 的话，它代表的是 closed bool。OK，平常应该是代表 open bool，那这里用这个符号来表达 closed bool 这样。那 open bool 呢，就是在这个 bool 上面画一个圈圈这样，B circle 就是它的 open bool。OK，那 close interval 一样用中括号来表达，open interval 用小括号。好，那这个东西，这个集合代表的意思就是，长方形就是 cube，就是每一个坐标之间的距离都小于 r，OK，都跟 x 这个坐标小于 r，那你画出来它就会是一个 cube，然后它的 center 会是在 x 这样，cube 的表达的方式这样。那它这里要定义一个所谓的 delta neighborhood，delta neighborhood 或者它叫它 delta parallel body。它这个东西代表的是什么呢？它其实代表的意思是你今天有一个集合 A，你今天有一个集合 A，我想要去看这个集合 A，外面，跟它距离。小于等于 delta 的这些人，也就是说，最于就是离这个边界 delta，这就是他所定义的 delta neighborhood。就是他要去看每一个点，这些点呢跟 A 这个集合某一个元素距离不超过 delta。那也就是
A 这个集合往外扩 delta 这样，也就是它往外看这个东西。再来呢，就是一些我们常用的一些集合的语言，比如说 A 连集 B 这个语言，对，这边都是一样的。那如果我只写连集 alpha 的话，它指的就是任意的连集的。那一样，我写交集 alpha 指的就是任意的交集。那我说一群集合是 disjoint，一群集合是 disjoint。意思就是说，你随便拿两个人出来交集都是空。那 A 叉集 B 的话，我这里是写往下撇这样，那指的就是落在 A 但不落在 B。那 complement 的话，就是 Rn 扣掉 A 的。哦，这本书大部分都考虑在 Rn 上面的，所以它 complement 如果它不讲的话，大部分就是 Rn 扣掉 A 这样。那或者是有时候会写 AC 这样都 OK。那 A product B 的话就是两个位置这样，就是跟我们熟知的是一样，这是一个 Cartesian product。然后再来两个集合相加，意思就是说把 A 这个集合里面的元素跟 B 这个集合里面的元素，每一个都拿来加。OK，那浪达 A 指的就是把你 A 里面的元素全部放大浪达 B 这样。那他这里说什么叫做一个无穷的集合是 countable？那他的意思是说你可以把它列出来，OK，或者是我们一般来说会是说。你可以找到一个 F，把 A 送到正整数，one-one corresponded，那意思是一样，就是你可以把它列出来，这样。那这边有一个已知的事实，就是 countable union of countable sets is countable，可数的可数级的连集是可数的。好，那再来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语言，就是。什么是 sup 跟 inf？那假设说 A 是一个 R 里面的非公子集，那 sup A 呢，要么就是无穷大，或者是有限，alpha。那什么是 sup 呢？它的意思就是这个集合的最小的上界，对，最小的上界，也就是你把它写出来，意思就是说它是一个上界。它会比 A 这个集合里面每个元素都来得大，而且它是最小的，也就是说，你扣掉一点点之后，就会有人比它来得大。那同样的想法，我可以去定义所谓的 inf。那 inf 的话，要么是无穷大，要么是有限。那如果假设它是有限的话，它代表的意思是最大的上界。最大的下界。那意思也就是说，它是一个下界，也就是它比 A 这个集合里面每个元素都来的小，而且它是最大的，也就是说，它加上一点点之后，就会有人比它来的小。那当然，我们都知道说，sup 跟 inf 不见得要是 A 里面的元素，比如说零一开区间的 sup 是一，但是一不可能落在零一开区间嘛，OK。那再来这本书，它表达一个集合的 diameter，它用的符号是绝对值 a，OK，绝对值 a，OK，但是它有时候会滥用，就是有时候绝对值 a 代表的是 a 的 cardinality，就是 a 这个集合的个数，所以还是要稍微看一下，OK。那它主要就是代表。如果他写绝对值 a，通常他会再解释说它是 diameter of a。如果还要代表 diameter 的话，那 diameter of a 意思就是说 a 这个集合的直径嘛，也就是说在 a 这个集合里面那两点的距离，我要找最远的那一段。
就是取 soup。那对应到 bowl 的话，假设一颗半径为 r 的 bowl，那它的 diameter 当然就是我们所熟知的 2r 这样。那假设一个 cube 它的长度是 delta 啊，它的 diameter 你可以算一下，就是 delta 根号 n。那我说一个集合是 bounded，那它意思就是说，你可以说它的直径是 finite 的，或者是你也可以说这个集合可以被一颗球所盖住，这样。那再来。一个 sequence 它收敛的定义假设 xk 是一个 sequence 在 R 里面，我说 xk 收敛到 x 的意思是说，你可以在某一项之后，某一项之后，它跟 x 的距离都很小。那我就称 xk 收敛到 x，那这个 x 就是这个 sequence 的极限。那再来，我说一个集合是 open，它的意思就是说，里面每一个点你都可以找到一个 r，使得整颗球可以塞到 a 这个集合里面去，也就是说，所有的点都是内点的意思。那一个集合是 close，它的定义就是补集是 open，或者是说，如果是你随便给一个 sequence 在 A 里面，它收敛的话，收敛到的那个人也要落在 A 里面，那这个集合就会是 close，一个等价的描述这样。那接下来一些事实就是我们所熟知的拓扑的定义，这样就是空气的全空间是 open，任意连接是 open。有限交集也是 open 这样，那可以去证明说这样的定义也是满足这件事情的，也就是你把这些东西收集起来，它会构成一个拓扑这样。那我说 A 是 X 的 neighborhood 的意思是说。A 这个集合是 X 的一个 neighborhood，意思是说你可以找到一个 R，使得 BXR 放进这颗球，还放进这个集合里面，这样。有时候可能方便就直接说 open say containing X 这样。那这本书指的是在这个点的，你可以找在这个点的附近。可以放进去，你可以找到一颗球放进去。那再来，A 的 closure 它代表的意思就是把所有包含 A 的 close A 交集起来。那 interior A 指的是说把包含在 A 里面的那些 open say 给全部连接起来。所以你照着它的定义写出来，就会长得像下面这个样子。OK，下面这个包含关系的样子。那所以你今天是把所有的包含 A 的 close say 都交集。所以右边这个地方它代表的意思就是。最小的 close A 包含 A，OK，那反过来，左边的话就代表的是最大的 open C，在 A 里面，OK。那 partial A 指的是 A 的边界，那它的意思当然就是最外面扣掉里面这样，你可以很直觉的这样想象就是 A 的 closure 扣掉它的 interior，OK，就是它的边界，OK。那一个更好想象的定义就是，就是你说它是一个边界嘛，所以你可以想象就是它应该是落在集合的这里。那意思是说什么？
你随便找一个 R，对于所有的 R 大于零，就是交集里面跟交集外面都要非空。OK，所以它若且为若代表的意思就是你，这里应该是说。交集里面跟交集外面都非空。再来，我说一个集合是 dense，集合 B 是 dense in A 的，OK，其实意思就是 B 的 closure 在。如果呢，A 是包含在 B 的 closure 里面。那其实意思就是，B 是在 A 里面 dense 嘛，所以它代表意思就是 B 包含于 A 嘛。那 dense 是包含在它的 closure，那意思也就是说 A 是等于 B 的 closure，就是直接可以直接这样写。那或者是你用 sequence 来表达的话，它的意思是说你随便给一个 A 里面的点，对，你随便给一个 A 里面的点。你都可以找到一个 sequence in B 使得 x n 收敛到 x，就用 sequence 的方式来表达 dense 的意义。那你可以把它想象成 a 是 r，b 是 q 这样，所有的实数都会有理数去逼近这样。那接下来它定义一个集合是 compact 是什么意思？那一个集合是 compact，意思就是说，所有的 open coupling 都可以找到有限个就盖住它。Okay? 所有的 open coupling 都可以找到有限个。那当然，它有一些等价的定义。OK，那这边是一些关于 compact 的一些它会用到的事实。比如说任意的。Compact set 的交集仍然是 compact，对。这很好理解，就是我们知道任意 Compact set is implied close and bound 嘛，所以我们知道任意的集合做交集仍然是 close，那它一定会包含在其中一个集合里面，所以 close subset of Compact set 它是 compact，所以你随便拿。任意的 compact set 做交集仍然是 compact。那 B 的话代表的是，如果一群集合它是递减的，with return to 包含关系的话，with return to 包含关系的话，那你把它全部拿来做交集，它会是非空。那其实这个东西就是 Cantor intersection theory。那其实也不用全部都是 compare，只要第一个是 compare 就好，后面是 close。OK。那再来还要定义一个集合是 connate 是什么意思？那一个集合是 connate 意思是说它不可以写成两个 disjoint open set 的连集。OK。也就是说你没办法存在。你没办法存在两个 open set U 跟 V，然后跟 A 的交集非空，而且两而且 A 交集 U 交集 A 交集 V 是空，然后被盖住。就是它不可以写成两个 disjoint open set 的连集。那包含一个点最大的。Connate set，我们就称为这个点的一个 connate component，对，包含这个点最大的 connate set 就称为这个点的一个 connate component。那我们说一个集合是 totally disconnect，意思是说它包含一个点最大的 connate set 就是自己这个点。也就是说，对你包含 x 这个点最大的 connate set 就是自己这个集合这样。
那比如说，你考虑 discriminatory space，你如果考虑 discriminatory space，那它当然是 totally discount 嘛。因为如果你有两个点的话，你如果两个点的话，它是就可以写成 x 连接 y。那 discriminatory space 任意的单点都是 open 嘛，所以你就写成 destroy open set 的连接。所以在 discriminatory space 下面，它是 totally discount 内，或者是 Q 也是一个 totally discount 内这样。那他这里要介绍所谓的 borrow set，OK。那他 borrow set 的话，意思就是满足底下三个定义，对。那我觉得太麻烦了，就是你其实只要记得就是 borrow set 就是包含欧氏拓扑最小的 sigma algebra 里面的元素，对，OK。就是 borrow Rn 就是包含欧氏拓扑最小的 sigma algebra，对。那你就会发现它上面写的三个都会自然的成立，这那接下来还要介绍一些有关于函数啊跟函数的极限的一些语言，这样。好，假设 f 是从 x 打到 y，它是一个函数。那我们定义它的 image，OK，也就是 f of a。那它的意思当然就是把所有 a 里面的点都送过去嘛，OK，收集所有 a 里面那个点送过去的值，OK，就是它的 image。那 inverse image 指的就是那些收集那些 x 使得呢 f(x) 会打到 b 的，OK，那些 x。我们就称为它是 inverse image of B 这样。那再来是函数常用的语言，就是什么叫做一个函数是 injective？那意思就是说，如果今天 x 不等于 y 的话，那 f of x 也不等于 f of y。或者是你说，如果今天两个函数是相等的，那它会 imply 这两个 x 跟 y 要是一致的，这样，那我们称一个函数是 surjective，也就是映衬，意思就是说所有的 y 我都可以找到一个 x 打到。那我称一个函数是 bijective，意思就是这个函数是一堆一切映衬。那接下来定义合成函数。假设 f 是从 x 送到 y，g 是从 y 送到 z，那我定义什么叫 g 合成 f，意思就是你先作用 f，再作用 g。那这里它定一个名词叫做 concurrence，或者是 isometry。他说一个 transformation 就是一个函数了，有个 transformation 叫做 concurrence 或者是 isometry，意思就是说它保持距离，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函数它保持距离。那什么是保持距离呢？意思就是 sx 减 xy 会等于 x 减 y，对于所有的 xy 这样。那有一些特别的 case 这样，比如说 translation 就是你把每一个 x 平做一个平移这样，那再来就是 rotation 做一个旋转这样。那它这里为了方便，它的 identity transformation 就是 x 送到 x 这个东西，它也把它当成是一个 rotation。虽然它感觉没有在旋转，但为了方便，我们还是说它是一个 rotation 这样。那满足 translation 加 rotation 的话，那它会是一个 rigid motion，就是钢体运动这样。那第三个是 reflection，意思就是，
应该说反射或反应 ，OK， 就是你把它镜像的印过去的，每一个点都镜像的印过去。那他这里说一个 transformation 是相似的 ，OK，operation 或者是 scale， 他指的意思是说。就是你送过去之后，跟原本的只差一个倍数，这样。就你这个转换是相似的，意思是说你今天把 x y 送过去之后，它的距离只差一个倍数而已。那我们称一个 transformation， 它是线性的，你。那它代表的意思就是 t x 加 y 可以拆成 t x 加 t y， 那成倍数的话可以提出来这样。那我们说一个 linear transformation 是 non singular， 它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今天 t x 等于零，若且为若，这个 x 一定要是零。那他接下来要定义所谓的 affine transformation， 或者他叫它 Schrödinger transformation， 意思就是说你这个 transformation 可以写成 t 加 a 的样子。那其中的这个 t 指的是 non-singular 的 linear transformation、okay。如果今天这个 s 可以写成这个样子的话，就称它是一个 affine transformation。那这里有一些事实，就是假设说今天这个 t 它是 orthonormal 的，那么这个 s 当然就是会是 congruence， 就是它保具这种。那如果今天 t 是 scalar multiple， 如果今天 t 是差一个倍数的话，那 t 就会是，应该是 s 就会是。一个 similarity， 对。哦，不对 ，OK， 就是如果它自己是差一个倍数的话，那你写出来就会是刚刚那个样子嘛 ，OK， 就是你送过去之后会差一个倍数的。那再来要定一个名词，就是什么叫做一个函数？它是一个 holder function of exponent alpha， 它代表的意思就是说，你今天把 x y 送过去 ，f x 减 f y， 它会小于等于某一个 constant 乘上 x 减 y 的 alpha、okay。那如果你今天 alpha 带一的话，其实就是我们所熟知的 Lipschitz。OK， 那我们称它叫它是这个 f。这个函数会是 by Lipschitz， 意思就是它有上面跟下面，写出来就会是这个样子。好，那这里它要定义一个函数的极限，这样。对，那什么叫做当 xa 趋近于当 x 趋近于 a 的时候的极限 f(x) 会等于 y 呢？意思就是说，当你的 x 跟 a 够靠近的时候，你的 f(x) 跟 y 也会够靠近。Okay， 对于所有的 x， 只要 x 跟 a 够靠近的话 ，f(x) 跟 y 也会够靠近。那趋近到无穷大，意思就是说，你 xa 够靠近的话，你给任意的 n。只要 x a 够靠近，这个 f x 都会大于这个 n。Okay。 那它这里要定义所谓的 lower limit 跟 upper limit。Okay。 那 lower limit 指的就是你固定在你先不要看极限 ，OK？ 它指的就是说你先固定在
零到 r 之间 ，OK， 零到 r 之间，你 take 这个函数的最小值 inf， 哎，讲最小值不好看 ，take inf，、okay、然后再让这个 r 很小，这样。你先看在零到 r 这个区间求 f(x) 的 inf， 然后再让 r 跑到无穷，哎，再让 r 跑到零，这样。那反过来就是你固定在零到 r 这个区间。对，然后你去看这个函数值的数，那一样让 r 趋近到零。那为什么要定义这个？是因为 lower limit 和 upper limit 永远都是存在的。OK， 了不起就无穷大和负无穷大而已。对，那再来他用这个符号。它代表的意思说 f approximate to g， 意思就是说 f 跟 g 差不多。那什么叫做 f 跟 g 差不多？它代表的意思是说 fx g of x 分之 fx， 当 x 很靠近0的时候，它会很靠近1这样。那如果加一个等，就是有机会等的 approximate equal in some sense。好，那什么叫做一个函数连续？意思就是说 h 趋近于 a 的时候 fs 会刚好等于 f of a， 就是刚好等于带进去，刚好等于函数值这样。对，那我们知道说 Lipschitz 跟 Holder 的 map 的 mapping 它都会是连续的。对，那如果今天一个函数它是连续一对一且映衬，而且它有一个连续的 inverse， 那我们就称这个函数叫做 homeomorphism。 那一个函数的微分，它的定义当然就是 fx 加 h 减 fx 除上 h 嘛。 OK， 这我们都知道。那我说一个函数是连续可微，意思就是说微分之后是连续的。Okay。 那一个很常用的定义就是均值定义，然后讲的就是连续在 B 区间，可微在开区间，那你就会找到一个 W 在 XY 之间满足这个等式嘛。Okay。 那假设说我今天把 F 看在 Rn 上面的话，怎么说一个函数是可微？意思就是说它差一个 linear mapping。 OK， 这个东西只是一个符号，代表是一个 linear 的函数这样。那写出来就跟那个长很像，只是这里是差一个 linear mapping。 那一个 很重要的语言就是一群函数 a sequence of function， 有两个很重要的收敛嘛，一个是 converge pointwise， 一个是 uniformly convergent。 那 pointwise converge 意思就是说你把点带进去之后它是收敛的，也就是说对于所有的点 x 它都是收敛的。对，那 uniformly convergent 意思就是说 你这个收敛是跟点无关的，也就是说你可以找到一个大家都适用的 delta。 OK， 那或者是说你可以这样写，就是你取 sup 它会收敛到零这样。所以一个是跟点有关，一个是跟点无关的。 OK， 那一个很常用的事实就是如果今天 fk 收敛到 f uniform， 如果今天 fk 收敛到 f uniform，那而且呢这群 FK 都是连续的，那我们会知道收敛到的这个极限的函数也会是连续的。那在这本书里面呢，它取 log 它的 base 是 1， OK， 也就是它是以1为底的。 OK， 因为在符号空间是以2嘛。 OK， 那在这里这本书的话都是
它不写就是以一为底，那底下就是一些漏得的基本操作。Okay。那所以有关于函数跟集合的一些它这本书的符号， okay， 就讲到这。Okay。 那接下来两节它要介绍的是一些测度的理论跟一些几率的语言这样。好，那这本书很特别的是它 major 的定义是定成这个样子，就是 mu 是从 power c 达到零无穷大，如我称它叫做一个 major， 就是说它满足底下三件事情，就是测量空集合是零，那第二个是朦胧痛，也就是如果今天 A 包含于 B 的话， mu A 会小于等于 mu B。 对，那如果今天有一群集合的连集，它会小于等于 summation， 对，也就是 sigma sub active。 okay。 但一般来说我们在学测度理论的时候，这个东符合这三个定义应该会叫它 outer major。 okay。 但这本书呢，它为了方便啊，对，应该可以这样讲，对，他为了方便，所以因为他关心的集合，对，他关心的集合大部分都是 Borel set， OK， 他关心的集合大部分都是 Borel set， OK， 所以他如果不特别提的话，大部分都是 Borel set， 也就是他会满足，如果今天是 pairwise disjoint 的话的 process， 它会满足这个东西会相等， okay， 也就是变成 major 的定义， OK。 那它会把 outer major 这个定义定成 major， 是因为它为了让每个集合放进去的都没问题，因为你如果是定成这样的话，你这里摆的是 process， 也就是你要摆任意的集合都可以， OK。 也就是它不用一直去解释那个集合是可测的这样，要不然你原本的话，原本的 major 是要定义在一个 sigma algebra 上面，对，你如果这样定的话，那每一个集合都要去解释为什么它是可测的，所以它在这里是说，就是为了避免这样的麻烦，对，它为了让每个集合丢进去，就是不用再考虑那些小细节的部分这样。因为他们所关心的大部分都是 Borel set。Okay。 那再来是一些测度的性质。Okay。 比如说 AB 包含于 Rn， AB 是 Rn 的子集，那 B 包含于 A。Okay。 假设说 AB 都是 Borel set， 而且其中一个是 finite 的话，那A 扣 B 的测度就可以写成 A 的测度减 B 的测度嘛。那 B 是说测度的连续性，也就是一群递增的集合，对，一群递增的 Borel set， 那你可以把连集搬出去变极限， OK， 就是 continue 防比漏，对， continue 防比漏。那如果你要交集的话，就是一群递减的，然后要求其中一个有限， OK， 你就可以把极限搬出去了。那它定义什么叫做一个测度的 support？ OK， 那一个测度的 support， 它的意思是说它是最小的 close set，使得它的补集的测度是零。对，一个 major 的 support 意思是说它是最小的 close set， 它的补集是零。对，那这里有一个 rebug 是说，如果你今天这个点是落在这个 support 里面的，对，你如果今天这个点是落在这个 support 里面的，那么在这个点的附近的测度都必须要大于零。那这边有一个简单的证明，就是
假设说 F 是它的一个 sub， 是这个 mu 的 support， 也就是说这个 F 是最小的 close set 时的补给是零。OK， 那我现在要证明这个方向，也就是我要证明对在这个点的附近的测度都会是大于零。OK， 那假设不对，那意思就是说你可以找到一个半径，对，使得 mu bxr 是零。那这里符号用的不好，对，这里那 F 跟这个都是 close， 我这里应该是找那个 open ball， 对，我把这里看成 open ball， 对，虽然我上面是写 close ball， 对，那是一样的 ，OK， 那所以 F 跟这个东西都是 close， 那所以交集也是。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 close set， 那你去看它的补给，对，你去看它的补给，对，那是不是就是 Rn 扣掉 F 连及 BXR， 那这两个都是零嘛，所以这个测度会是零，对，那你是就找到一个更小的 close set， 使得它的测度会是零，对，所以跟 support 的定义是矛盾的。好，那反过来的话，就是如果说在这个点的附近都大于零，那这个 x 一定是落在它的 support 里面。那假设不对，这个 x 不落在它的 support 的话，那意思就是说它落在 f 的补给嘛。那 f 是 close， 那补给当然是 open。所以如果它是 open， 那这就代表说你可以找到一个 ball 塞进去。那它代表意思就是零小于等于这个，小于等于这个。那这个东西是 support 的定义告诉你这个东西是零，所以是得到这个东西会是零。那是不是告诉你说你找到一个半径使得 mu bsr 是零？对，那就跟原本的条件矛盾。Okay， 所以一个点落在它的 support， 意思说这个点的附近，对，这个点的附近它的测度也都会大于零。那再来一个测度，我们说 mu 是一个 measure on say A， 意思是说 A 是包含在这个 mu 的 support 里 containers， A 是包含在这个 support 里面。 OK， 那一个测度在一个 bounding subset of Rn 上面，A major on bounding subset of Rn， 而且呢，这个测度测量 Rn 是大于零，小于无穷大的，也就是它是一个 finite major， 而且测量全空间是大于零的。那我们就称这个 major 是，我们就称它为 mass distribution。那 mu A 就是这个集合的 mass， 这个集合的质量。Okay，也就是说我怎么说一个 major 是 mass distribution， 就是你去找这个 major， 它是接在零到无穷大之间，然后定义在一个 bounding subset 上面。比如说底下一些例子。第一个是我们所熟知的就是 counting major，okay。那 counting major 顾名思义就是数这个集合的个数这样。也就是说你这些集合带进去，它要么就是无穷大，要么就是这个集合的 cardinality。 OK， 那这里不是 diameter， 这里就是集合的个数这样。对，或者是我可以定义所谓的 point mass。 OK， point mass 是什么呢？指的就是你固定一点 A， OK， 你去测量任一个集合，只要 A 落在里面它就是一。那如果 A 不落在里面就是零。OK， 那如果我这样定义的话，那这个 mu 当然是一个 mass distribution 嘛，对不对？你定义在某一个 bounding subset 上面，它会是一个 mass distribution。因为
你去测量全空间嘛，对，你测量全空间的话是一定是一，对不对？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小于无穷大，大于零，对，所以这个东西会是一个 mass distribution。那再来他介绍一下 Laplace measure， OK， 那 Laplace measure 其实就是一个长度的延伸嘛， OK， 都知道这件事情。那 Laplace measure 就是由这样建构的嘛，你把所有可以盖住 A 这个集合的 cross interval， 对，就是连集盖住 A 这个集合的，你去求它的长度的总和，然后再去应付。那在 R 里面的话，就是你拿它这里是拿一堆长方形去盖，拿一堆 cube 去盖，那你也可以拿一堆 ball 去盖，这样都可以。也就是你去算那些你会算的， okay， 你拿一堆 cube 去盖它， okay， 然后去算它的总和，这样， okay， 这里还是写错。对，这就是我们知道的，对，就是拿那些我们会算的去盖它，然后去求它的体积的总和，对，所以在 R 里面也可以想象成它就是体积的推广这样。那在这个它指的是 uniform mass distribution on a light signal， 它指的意思是说，哎，你想成在 R2 里面的，哎，你在 R2 里面，然后你随便有一个线段 ，OK， 哎，它是固定的线段 ，OK， 那你随便拿一个集合去量， okay， 怎么量呢？就是你去看这个集合跟这条线的交集，也就以这张图来说，就是这一块嘛，对，那它测出来就会是这一段的长度，这样 ，OK， 这一段的长度 ，OK， 对，你随便拿一个集合，看你交集这条直线交多少长度，这样，对，就称为它，哎 ，OK， 对，它测度是这样定的 ，OK， 那你如果这样定的话，它当然是一个 mass distribution 嘛，对不对？因为你拿全空间去盖啊，了不起就是最多就是这条线的长度而已嘛， okay？ 这个线段的长度而已， okay？ 那这条线段的长度当然也是大于零的， okay？ 所以它是介在零到无穷大之间，而且它的support当然就是这条线段嘛， okay？ 它有值的地方就是跟这一条直线有交集的地方嘛， okay？ 那线段在 R 里面当然是 close。然后再来一个主题是 restraint of measure， 就是限制下来。对，假设说你今天 mu 是一个 measure 在 R 里面的，然后 E 是一个 borosity， 对，那我可以去定义，我叫它 new A，OK，okay， 指的就是所有的集合去交集 E 这样，对，也就是说你把 mu原本的这个 mu 是定义在 Rn 上面的，你把它限制在 E 上面 ，OK， 你把它 restrict 下来 ，OK， 也就是说所有的集合你都拿去交集 E，OK，在测量 ，OK， 那我们就称这个 new 是一个，这个 new 当然是一个 major，OK，、okay？ 那它的 support 就会是 containing E bar 这样 ，OK， 你要有值，当然就是必须要跟它有交集嘛，你如果跟它是空，怎么可能会有值 ，OK。你如果跟它交集是空，那当然是零这样。所以它有值的 support 就是它有值的地方，它有值的地方当然是 containing E bar。好，我想我们休息一下，然后到一个段落。好，好。休息10分钟吗？好啊，好。
好。
大家回来了吗？哦，回来了。哎嘿嘿，那我继续把它讲完。好。那接下来要讲就是，如果我今天随便给你一个 Bondi Borossi，我要怎么去建构出一个 mass distribution？ 所以我现在随便有一个 Bondi 的 Borossi， 比如说像下面的这个 E 这样，对，那我叫它 option 零。那接下来呢，我定义 option k， 它的意思是说，从这个 option 里面，也就是说从这个 E 里面，你去看它的 subset， 也就是它的子集。你从 E 这个集合里面去看它的一些子集 ，OK。而且呢，你挑的这些的量要小于正无穷大。而且呢，你再往下一层，你从 option 1到 option 2， 你只能再从原本你看的这里再继续往里面看。OK， 你不可以再把你挖掉的地方，你就是其他地方就是等于你挖掉了这样。也就是说你只剩下这一块跟这一块在第一次的时候，那在第二次的时候你只能从你留下来的这两块再继续往里面挖，继续往里面挖，那写出来就会变成是它一跟二的这个样子。就是你这个挖呢只能从上面你留下来的这一个，而且你挖你必须要是 disjoint，OK，、okay, 这两个必须要是 disjoint，OK，、okay, 然后你只能从里面看这样， okay, 只能从里面看。好，依照它这样的规则，然后一直往下挖这样。Okay, 那比如说这边的话，我就是我每一次都只挖两块 ，OK， 每一次都只挖两块 ，OK， 这一块，这一块。然后再往下再挖两块这样 ，OK， 再挖两块，每一个都在挖两块 ，OK。那所以到 option one 的时候两个嘛，到 option two 的时候有四个 ，OK。所以 option k 的话是二 k 个这样，所以它总共的个数会是有限 ，OK。所以也满足刚刚的条件这样，而且呢，你一直挖一直挖一直挖，它的diameter 会越来越小嘛，对不对？因为你每一次都只能从里面再去挖 ，OK。所以它的 diameter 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OK。那你要怎么定义 major 在这个上面呢？就是你去定义最大的，也就是你测量一，你随便定它是零到无穷大的其中一个值都可以，就是你定义最大的集合一。是接在零到无穷大之间，那其他的呢？OK， 而且要满足，就是你看你第一层这样是挖成了两块，你这个测度必须要满足测量这一块加上测量这一块会刚好等于这一块的测度，OK， 写出来就这样，测量这一块加测量这一块的。全部的测度，这样，对，以此类推，也就是说，你下面这一层的时候，你测量这一块加测量这一块，又等于你测量这一块，对，你虽然挖掉了很多，但是你也不能挖太多的意思啊，就是你这个东西加上这个东西的测度，也要刚刚好等于全部这个东西的测度。所以写出来就这样，你全部的加总要等于最大的那一个。那我就假设这个 EK 是
连接 Action Pay， 也就是我把这些 Action 零、Action One、Action Two 全部连接起来。And 我们定义呢，什么时候测量一个集合是零？当交集 EK 是空的时候，也就是你不交集这几个集合的时候，哎，那我就定成它的测度会是零。那只写 option 的话，它代表的意思就是说，你固定一个 k for some k， 这个东西就是收集所有 option k 里面的所有的那些集合，在连集上把 ek 扣掉，也就是把其他的都扣掉，这样。那这边有个定理会告诉你说，你可以这个 mu 其实可以定义在那个 action 上面的这个东西的这个 mu， 其实你可以把它 extend 到所有的 Rn 的 subset， OK， 使得呢这个 mu 形成一个 major， OK， 就是满足它那三条。然后这个 mu a 会是 unique， 就是它的表达是唯一的。如果这个 a 是波罗塞的话，而且它的 support 会是 contain， 你把这些 ek 八做交集的。那这边只提一下它的 ideal proof 而已，就是你今天要怎么 extend 到任意的集合，其实你就一样考虑这个缝就好了。因为我会测量的就是那些 UI 而已，对。那所以就是拿你那些会测量的去盖住 A 交集 E infinity， 对。然后去求它的测度，然后取应符。就是跟拉贝 major 那边建构方式的想法都是一样，就拿那些你会测的去算，这样，然后再取应符。所以由这种应符所造出来，当然是一个 outer major， OK， 就是这里的 major 的 ，OK。好，那刚刚说了嘛，如果你跟 EK。交集等于空的话，就是零，所以你在 EK 的外面都是零嘛，这是我们知道，你在 EK 的外面都是零，对。所以如果今天 A 是 open， 而且 A 交集 EK 是零的话，那 mu A 当然也是零嘛，对。那这件事情是就 imply 说 Rn 扣掉 EK 的 bar 也要是零，对。因为你今天随便给一个在 Rn 扣掉 EK bar 里面的点，你是都可以存在一个 neighborhood 交集它是空吗？ OK， 那所以意思是说什么？ Rn 扣掉 EK 的 bar 可以写成这些 UX 的连集吗？ OK， 那所以 Rn 扣掉 EK bar 其实就等于这些的连集，所以是小于等于这些测度的总和。那每一个都是零，所以它整个总和是零，对，所以是就得到说这个人会是零，对，所以它的 support 当然就是落在 E infinity， 就是它的 ideal， 当然还有一些细节没有写，就它大致上的概念是这样。那来看一个更实际一点的例子，就是。假设我就是看在 01B 区间，这样我直接看在 01B 区间，也就是说这是刚刚的那个一，这样这其实就是刚刚的一，对。那我的做法呢，就是你把这个拆成两块，拆成0到1/2，1/2到1，这样，
所以其实你在做这个拆的时候，就少掉了中间这个点嘛，可以。对啊，没有，sorry，对，你就是拆成两块嘛，这一块跟这一块，对。然后呢，你去测量它，就是二分之一加二分之一，所以是一嘛，所以是刚好是最上面的长度 ，OK。那以此类推，你再把它继续拆 ，OK， 就一样拆成避开这样，对。你继续拆，对，你会发现这两段的长度和就等于它嘛，这两块的长度和就等于它 ，OK。所以由这样的结构方式，就是模仿刚刚讲的那个抽象的版本。在零一上面，你可以做这样的操作。Okay. 那你如果这样定义的话，那它出来就会是刚好是拉贝 major 在零一 B 区间上面。Okay. 好，那它接下来要定一些测度的语言。Okay. 什么叫做一个 property holds for almost all x？ 我们就直接讲 almost every 会。意思就是说，它不对的地方是零测度，不对的地方是零测度。那它定义积分这样，那这边就是很快的带多一些测度论的语言这样。那积分的话，当然就是从 simple function 开始定。那什么是 simple function？ 就是它带进去的值只有可能是有限个，也就是说，比如说我说 a1 到 ak，OK、okay。那你去积分，它定就是那些会落在 AI 的集合的测度乘上 AI 嘛 ？OK， 那你会定 simple function， 那非负的就是这里的定义是所有比 f 来的小的这些 simple function 的积分去 super，、okay？ 就由 simple function 去逼它的 ，OK。那非负的会定的话，任意的函数就是拆成它的正部跟负部。那正部就是 f 跟零取 max 嘛，负部就是负 f 跟零取 max 嘛。Okay。 那我们知道 f 可以写成正部减负部嘛，所以它的积分就定成是 f 的正部减 f 的负部的积分。那当然这个积分要有意义，那其中一个要有限这样。才不会碰到无穷大减无穷大的 case。那接下来是一些积分的常见，就是你可以做的操作的运算，可以用的运算的操作。那比如说相加可以把它拆开来，乘倍数可以提出去。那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就是monotone convergence theory。单调熟练定，就是他告诉你说，你有一群非负递增的，你可以把极限搬出，就是极限积分可对调。OK， 你如果今天有一群非负递增的函数收敛到 f， 那你极限跟积分是可对调的。OK， 那或者这一边有个 dominant convergence theory， 就是你如果被一个可接函数所绑住 ，OK， 你一样可以做积分。极限积分可推掉，这样。那今天如果有一个任意的 Borossi， 那一个函数积分在这个 Borossi 上面，意思就是说 f 作用开 a 这样。那这个开 a 就是 indicator function 或 characteristic function 都有人叫这样。那定义就是落在 a 是一，不落在 a 是零这样。那第五个是，如果今天函数大于等于零，积分等于零的话，这函数 f 等于零 almost every query。嗯，就是基本上想用就是拿来，就想得到的都可以直接拿来用的。那第六个是，它好像后面会用到的一个定义，所以它是这一题，Eager 定义。
Bigelow 定理讲的是，如果今天有一个波罗塞 D， 有个波罗塞，然后你测量这个 D 是小于无穷大的，你如果今天有异曲函数收敛引 D 的话，那么对于所有的 delta， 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 E 里面的 D 里面的子集，使得呢 D 跟 E 的差小于 delta， 那它在 E 上面 uniform、okay。 也就是说 FK 收敛到 F 在 D 上面 OK， 这里指的是点收敛 OK， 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集合 E，使得 FK 收敛到 F， 均匀收敛在这个 E 上面。OK， 均匀收敛在这个 E 上面，就你一定找得到。OK， 一定找到。好，那第一章的最后一节就是提一下有关于几率的一些语言，这样。就把实变的一些语言转换成几率的语言。好，那这边有一连串的定义。第一个是它定义这个 omega 叫做 sample space， 也就是说可能发生的东西，可能发生的 outcome。对，比如说帅帅子有可能发生的就是一二三四五六，所以它的 omega 就是一二三四五六这样。也就是原本的大空间了、okay。 然后它定义所谓的 even space， 也就是它是收集一些 omega 的子集，它是一个 correlation， 它收集的是 omega 的子集、okay。 然后满足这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你落在这里面的补集也要落在这里面、okay。那你随便拿这里面一堆集合，连集也要落在这个里面，对，对，也就是 sigma algebra， 对。然后他称这个 square F 里面的元素，就称它为事件 event。那他在这些 square F 上面。定义一个函数 p， 定义一个 c function p， 从 f 送到零一 ，OK， 它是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那意思就是测量空是零，全空间会是一，这样测量全部的几率会是一 ，OK， 你拿一群 disjoint 的落在 f 里面，连集之后可以写成 summation， OK， 也就是测度的定义，然后全空间是一，这样。我们就称它为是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那我们称这样的 pair，OK，omega square fp， 称它为一个 probability space。那其中这个 f 就是 even space， 那 p 就是那个 probability measure， 定义在这个 square f 上面。好，那这边就只是把一些集合的语言转换成文字的方式描述这样而已。有时候比如说 A 连接 B， 它指的就是 A 或 B 会发生的，那 A 交接 B 就是 A 和 B 会发生，同时发生，那 A 的补集就是 A 不会发生这样。那在 B 就是那个 square F 的定义里面，就是这两条，在这两条里面其实就保证了空集和 X 要落在里面，然后 A 扣 B 要落在里面，交集要落在里面，这样就是你回到测度的语言就是都一样的。那这里举一个例子，就是比如说甩甩子，然后他说可能发生的sample 就是一二三四五六嘛，对，你能甩出来就是六个点数嘛。那它的 even space 就是所有的 parallel set，OK。
那它定出来的 probability major 就是六分之一的 A 的数量，这样，也就是它是一个公平的骰子 ，OK， 因为你骰出一二的这个集合的几率就是三分之一嘛，你就是甩一次骰子，有可能甩出一或二的几率是三分之一。啊，这边只是稍微提一下，就是你知道 Omega 不见得是像这样有限的，有可能是无穷的。比如说你 Omega 考虑在零一 B 区间的。就是你随便投，然后随机落在里面一个数字，这样你定义，所以你的就是你有可能，对，反正就是可以定义在零一 B 区间。好，那这边定义一些名词，就是如果今天我称一个 A occurs almost surely， 意思就是测量它的几率是一这样。欸，也就是说它不会发生的几率是零，也就是 almost every 会有一，那在这里我们称它叫做 almost surely， 如果它的几率是一的话，对，就几乎一定会发生。那它定义条件几率，如也就是说你今天假设你已经知道 B 会发生的情况下 A 会发生的几率， OK，那它的定义就是 PB 分之 PA 交集 B，OK，啊，所以你也可以把它放下来写嘛，就是 P 啊，当然 PB 要大于零，那 PA 交集 B 你可以把它写成给定 B 的情况下 A 的几率再乘上 B 的几率，也就是底下这个 remark 要讲的。当然你可以重新定一个叫它 P plum， OK， 定一个 P plum， 它定法就是给定 B 然后再 A 的几率，这样你可以去证明它也是一个测度，这样。那底下是说它会有 partition form， 也就是说你今天这个 omega 可以写成，如果写成 disjoint 的事件的连集，OK，而且呢，每一个事件它的几率都大于零。那对于所有的 A， 我就有这件事情。OK， 那这个东西怎么来的？就是你写一下 ，PA 是等于 PA 交集 omega， 对，那 omega 又写成这些事件的连集，所以你可以把它写成这样。那这个东西是 disjoint 的，所以它等于 summation。那这个 PA 交集 BI 实际就是你刚刚写的那一串，你把 B 换成 BI 而已嘛，所以实际就可以写这个样子，就得到 1.16 这条式子。好，那再来，假设说这是一个 probability space， 那我们说两个事件是独立的 dependent。意思就是说 A 交集 B 的几率会等于 A 的几率乘上 B 的几率。那更 general 一点，这是两个嘛，如果今天有任意的 arbitrary collection of events， 我们说一群事件是独立的，一群事件是独立的，意思是说你随便挑有限的出来做交集，它可以写成 product 的样子， OK，就一样，我只能看有限的。只是如果我说我今天是对一群事件它是独立的，意思就是说我随便从里面挑有限的出来做交集的几率会等于个别的几率做相乘。那它这里要定一个名称，叫做什么叫做一个函数是 random variable？ 那这里要小心的就是，在几率里面他们都喜欢用 X 来代表一个函数，这样可能会跟一些符号做混淆，okay，反正不管，
一个函数，我叫它 x 是 random variable， 它是从 omega 也就是 sample space 打到 r， 然后满足把所有小于 a 的那些拉回来是落在 even space 的。或者是说这个定义其实跟这个定义是等价的，也就是说把所有的 Borossi 拉回来是落在 even space 的。Okay. 也就是说其实就是换着测度的语言就告诉你说这个函数是可测的这样。也就是说我称一个函数是 random variable， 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可测函数从 omega 达到 r。那再来是因为在基因里面有很多东西会变得很长这样，所以他们习惯做一些简写，比如说我收集所有的 omega 使得 x omega 属于一，那他们会简写成 x 属于一这样。也就是说你看到 x 属于一，它代表的意思就是收集那些 omega使得 x omega 会落在一里面的，对。那接下来就是，如果今天 x y 是 random variable 的话，相加、相减、相乘、乘倍数都会是 random variable， 就是可测的意思啊，可测函数的那些语言，对。那这里也一样，就是如果你给一群，你如果给一群 random variable 它递增的话。而且棒的对于所有的 omega， 那么你取极限它也会是一个 random variable。 那再来还要定义，我们刚刚定义了什么叫做两个事件是独立的，那它这里要定义一群 a collection of a random variable， 什么叫做一群 random variable 是 independent。 OK，那意思就是说对于所有的 Borossi EK 你一样去看它的事件， OK， 这事件是收集所有 SK 属于 EK 的， OK， 是 independent 的， OK。 也就是说我要看一群 random variable 我一样去看它的事件，那哪些事件呢，就是 SK 属于 EK 的， OK。 那这里当然就是任意嘛，所以刚刚讲的就是你拿有限的出来， OK， 你拿有限的出来会写成 Prada 的样子， OK。 好，那他接下来要定义 random variables 的期望值，这样意思不对，对，他接下来要定义期望值， OK。 那怎么定义期望值呢，其实你就可以把它想成积分就好了，就是 EX 其实就是积分 DP 这样，当然在 Omega 里面。好，也就是说假设说今天这个 random variable 是 simple， 也就是它是 simple function 了，那其实就回到刚刚的定义、okay、就回到我们积分的定义嘛， okay， 刚刚那个写出来就长这样。那非负的话就一样是拿所有的 simple random variable 去逼近它，对。那任意的 random variable 当然就是拆成正负跟负负， OK， 你全部把它看成积分，那就全部跟前面是一样的这样，对。好，如果今天 x1 到 x2它是 random variable， 那底下这几件事情都会是对的。对，那一样你就把它想成积分就好了，就是积分的 x1 加 x2 当然可以拆成个别相加嘛， OK， 那当然有限的都会是对的， OK， 那乘倍数当然可以提出去，你全部看成积分就好了，对。那递增收敛极限可以跟积分交换，那如果两个独立的话会刚好等于期望值可以拆开相乘这样。
那接着他要定义所谓的 conditional expectation， 就是条件期望值，也就是说我已知某个事件发生的情况下，我要去看 S 的期望值这样。那其实就是照写后面写 given B 这样。那当然一样，这个 PB 要大于零。写成这样是因为这里是假设它是 simple。那所以对应前面有一个 partition formula 嘛，对不对？就是对应条件几率，条件几率有一个 partition formula， 那对应期望值也有 ，OK， 就是稍微写一下就会得到 ，OK， 就是跟前面是一致的，就是 destroy image 连接是全空间，那一样每个大于零，那做法是跟前面是一样的。那他接下来要定义什么是 variance， OK， 那 the variance of x 它的定义就是全部扣掉平均的平方再平均， OK， 那你这个东西可以把它写成一的 x 平方减掉 ex 平方， OK， 我们通常都记这个， OK， ex 平方扣掉 ex 平方，那你可以去证明说你乘倍数，你乘倍数嘛 ，OK， 所以是这里会有浪打平方，这里也会有一个浪打平方 ，OK， 所以你把它提出去就会是浪打平方 variance， 那相加的话就直接拆嘛 ，OK， 如果 x 跟 y 是 independent 的话 ，OK。那再来，他要讲什么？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of a random variable。它一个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指的是写成这个样子，对。就是 p 所有小于等于。这个是小 x，OK，、okay、所有等于大 x 小于等于小 x 的这些人等于从负无穷大积到 x，OK，、okay、如果有的话 ，OK，、如果它可以被表达成这样的话 ，OK， 那我们就称里面的这个 f 叫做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对、okay ，几率密度函数。也就是说，如果今天小于等于 x 的几率，你可以用某一个函数来表达的话，这是在 R 上面的。那我们就称这个 f 是它的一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那你可以去算它的期望值，会刚好是 ufu 跟 u 平方 fu 这样。所以也就是说刚刚我们是定义什么 x 小于等于 x 嘛， OK， 那这里他是说其实他的 term 会是长这样，就是 x 属于一，对，也就是说刚刚我们在定义可测的时候，不是把这个 af 负无穷大 a 拉回来吗， OK， 那这里是说、那里不是告诉你把所有的波罗塞拉回来也对，那这里就是说可以其实应该是考虑在说 x 属于一，所以 x 属于一，一是 Borsay， 那它写成某一个 f 的积分这样，好，那它接下来要定义什么是 uniform distribution。那我们称一个 random variable， 我们称一个 random variable 有 uniform distribution， 意思在 AB 这个 interval 上面，意思是说所有小于 x 的几率
会等于 b 减 a 分之一，也就是求平均嘛。OK， b 到 a， OK， b 减 a 分之一的积分 a 到 x， 我就称它是 uniform distribution。那我们称一个 random variable 有 normal 或者是高斯 distribution of mean， 就是期望值，期望值 n， 然后变异数是 sigma 平方。如果今天这个 x 小于等于 x， 可以写成这个样子，应该是 normal distribution， 就是 sigma 根号二派分之一的这个样子。那我们就说，如果它可以写成这样子，我们就说这个 random variable 有 normal 或者是高斯 distribution。那最后一个要提的定理就是所谓的强大数跟中央极限值定理。OK， 那它讲的是什么呢？也就是假设 omega fp 是probability space， 那 s1 s2 这些都是一群 random variable， 那他们要是 independent， 而且呢有相同的 identical distribution， 也就是 IID 啊。对，那 identical distribution 指的是对于所有的 e， 这个是大 X 哦，这是函数大 X i 属于 e 都是的几率都是相同的，我们就称它有相同的 distribution。 对，所以简略来讲就是一群 random variable 它是 IID 的，对，然后它的平均是 n， 然后变异数是 sigma 平方，然后都是有限的。那我们去考虑 SK， SK 是什么呢？就是你加有限的。 OK， 你把前面 k 个 random variable 加起来 okay， 就是 sk 这样。好，所以你把前面 k 一个 random variable 加起来除以 k， 也就平均嘛，它会收敛到，它其实会收敛到期望值，也就是收敛到 mean almost surely。 OK， 这是强大数法则。那最后一个是中央极限值定理，也就是 sk 减掉 k a 除上 sigma 根号 k， 这个东西小于 x 的几率会趋近到这个积分。OK， 也就是说，里面这个人收敛到normal distribution， 也就是说收敛到某个常态分布了。 OK， in some sense 应该是指的是 convergence in distribution。 OK， 也就是他告诉你够大之后其实跟常态分布是差不多的。 OK， 那我今天的内容大致上就这样，就是一些简介的部分，就是他会用到的语言这样。大家有问题吗？嗯，嗯，没有，就是一地上感觉都是简介的东西。对对对。下一章开始就会去计算，下一章是 Hausdorff dimension， 就是会去计算它的 Hausdorff 位数，这样就是正式进入主题这样。嗯哼，嗯，嗯，陈宇，你是打算一个章节一次吗？对啊，一个章节一次。那你下次讲第二章讲得完，讲得完啊？应该是可以，它页数不多，也它大部分都不够。
而且他有些证明都很难，也没办法讲完。对，就是如果要讲的话也，就是你给我好几周也不够的。对，好，谁是主持人呢？我不知道。要不我们这次就这样。好，没有问题。对啊。好。